中医惊地烧，所以五脏六腑皆会咳，寒热虚实也会咳，所以这个跟我们体质是有关系的。就是中医最怕遇到治咳嗽的病。其实我还好，我觉得咳嗽我自己还不错。把这手放着，用我们另外一只手压下来，常常去按揉，促进我们心肺的调节，其实可以改善我们心肺的循环，减少咳嗽的产生。今天呢，我们这一集要来跟大家聊聊咳嗽，因为像现在疫情嘛，有时候你咳个几声，或是只是想要清喉咙，全部人就会转过头来看你一下，觉得你是不是怎么了？今天请到的是周宗翰中医师，欢迎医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周宗翰中医师。医师真的要请教一下，是我们这个时不时的会想咳一下，像我有一个朋友也是，他就是惯性的想要清喉咙，然后就会咳个几声这样，这到底是什么问题啊？其实咳嗽的原因不外乎是你喉咙有东西，有异物感，你会想要清。那为什么会有咳嗽？其实我在临床上面常会看到两个问题，一个就是你长期的鼻涕倒流，鼻涕倒流造成说你的鼻水卡在你的喉咙，你的喉咙就是一直有异物感，就是想要一直想要把它咳出来，可是你又咳不出来，因为它的粘液已经粘在你的支气管的一个周边，所以你只会觉得有异物感而已。那再来就是你所谓的胃酸。容易有胃食道逆流的问题，其实胃食道逆流也是造成咳嗽的主因，但是你不自觉，所以上面会出现问题，下面也会出现问题。其实绝少的部分是因为感冒咳嗽，那有些是慢性的支气管炎，这个是也会常常看到的。像你本身你有一些轻微的气喘，它就会展现出像咳嗽的一个征兆。其实感染到新冠肺炎，它的支气管的一个征兆是比较明显的，而且让你会有自觉。那很多人是没有感觉的。那新冠肺炎这个问题来讲的话，其实有时候它不见得是上呼吸道的问题，它也可能是以肠胃的一个现象来做表现。但是现在目前比较典型的症状来讲的话，还是以咳嗽、发烧、喉咙痛。那现在也有不见得会发烧，所以很多人量体温会loss掉很多的一个讯号。对，那它会以咳嗽来做展现。那这种咳嗽来讲的话，我稍微观察一下我们视讯的患者，他的呛咳都会非常的明显，他的咳嗽是比较急促的，呼吸比较短的，可能会伴随着胸闷，会觉得好像有胸口有压迫的那种感觉，那感觉好像肺部可能有一些挤压的一个状况。这种通常来讲叫做风热咳嗽，也就是说你是因为感染造成的一个咳嗽。那这个跟体质是不是也有关系？其实中医惊地烧，所以五脏六腑皆会咳，寒热虚实也会咳，所以这个跟我们体质是有关系的。就是中医最怕遇到治咳嗽的病人。其实我还好，我觉得咳嗽我自己还不错。因为很多体质都会咳嗽啊。对，像譬如说，其实我要分辨所谓的寒性的咳嗽跟热性的咳嗽。那你本身如果说像有一些感染，或者是有一些喉咙容易发炎，容易有扁桃腺炎或者是咽喉炎，甚至我常常看到的一些甲状腺肿的人，他常是属于风热型的咳嗽，也就是说他喉咙会觉得很干。然后喉咙会有异物感，然后常常会有烧灼感在你的舌头里面。那我们这时候常会用一些桑叶啊、桑叶一些菊花啊，去让我们的一个肺热给降下来。那平常的话，我们其实可以泡一些金银花茶，像譬如说有些本身容易有口干舌燥，或者是本身你的咳嗽的话是属于急促，你的痰是属于黄色的，那你就可以去中药行里面买一些金银花。金银花其实它就很像是鱼腥草类的食材，都是属于清热解毒的中药。那金银花其实稍微泡茶，它的感觉那个茶香味非常的好喝。对，那也可以清肺热，让我们的一个风热咳嗽得到有效的缓解。像很多过敏的体质，它属于偏寒性的咳嗽。那风寒咳嗽呢，就是常常吃很多冷的东西，很爱吃水果，很爱吃青菜，那很爱吃瓜果类的食物，它很容易在我们身体里面产生所谓的寒湿体质。寒湿体质也会造成咳嗽。那你的咳嗽来讲的话，如果说喉咙不是很干，不会常常爱喝水，但是你就一直想要咳嗽的这种咳，而且通常来讲它不是呛咳，只是一般的那种一般的所谓的莫名其妙的那种咳嗽，这个时候就要注意，这个可能说是属于寒性、凉性的咳嗽。那这时候其实反而要吃一些桂枝啊、肉桂啊、干姜啊，去温化我们的一个肺部，让我们肺部的调节可以稳定下来。那你本身你胃部就常常会有一些胃痉挛，或者是胃发炎，或者是有消化不良的问题，要考虑是不是胃食道逆流造成的咳嗽。那或者是晚上的时候睡觉，
你会一直觉得有鼻塞，早上的时候打喷嚏、流鼻水，这时候你常常咳嗽，你要注意，你有可能是过敏性鼻炎造成的咳嗽。表显性的肺炎就是比较轻微的肺炎，它还没有到达说中重症要插管的这个地步。那我们通常会使用一些比较着重在于说清热解毒的用药，去改善这类型的一个咳嗽。我们常常会使用一些金银花，会使用连翘，会使用大青叶，会使用荆芥跟防风来用中药材去治疗这类型的一个咳嗽。所以如果是确诊的咳嗽，跟你平常想要清喉咙的那个咳嗽，可能是有点不太一样的，就对了。通常确诊的咳嗽，我们除了清冠一号以外，会搭配其他的中药材治疗，像譬如说马杏石甘汤啊，或者是所谓的辛夷清肺散这类型的用药，其实是可以缓解肺炎咳嗽的一个问题。那刚刚像一直有提到体质，如果是寒凉体质，那我们也常常知道说有一些食物好像是偏凉性、偏寒性，比如说像水果，这个是不是会让咳嗽的问题特别严重？没有错。我们常常会提醒各位朋友说，水果千万不要在晚上的时候吃，因为水果是属于偏寒偏冷的食物。那本身台湾的水果有一个特性，就是特别甜，对，所以它容易聚湿生痰。当你晚上吃了很多水果，然后立刻就寝，然后你的水果还在你的肠胃里面消化，在我们身体的体质里面就会变成寒跟湿。白天的时候就会发现你的过敏特别严重。当你的过敏特别严重，你的鼻水又往后倒流，你就会开始咳嗽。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大部分的咳嗽，70%到80%其实不是真正的感冒咳嗽。所以寒湿也会影响到过敏，就对了。其实这个是一个体质学，也就是说，当你身体产生寒湿体质，你的身体的鼻黏膜容易有敏感的一个现象。天气变冷变热，你都会因为天气的变化造成你的鼻黏膜分泌，就像季节交替的时候。是，所以你季节交替就是过敏族群最好发的一个时节。那总结来说啊，如果是对于咳嗽这个问题，我们中医到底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直接止咳？当然，我们有很多的中药嘛，荆芥、防风、薄荷、杏仁，还有天花粉这些型的一些中药都可以治疗咳嗽，甚至五味子啊。那其实，在用药的部分来讲的话，要看我们身体的寒热虚实。那如果一般民众的话，我会建议有一个动作可以教大家避免咳嗽，叫做按摩胸骨。所以我们的按摩胸骨就是用我们的手放在我们的胸骨上面，胸骨就是胸部的中间，这有一片叫做胸骨，常按压，把这个手放这边，用我们另外一只手压下来，常常去按揉，促进我们心肺的调节，其实可以改善我们心肺的循环，减少咳嗽的产生。就是一个拳头，一个拳头，把它比个赞，然后放在我们的一个胸骨上面，用我们这只手当力道，这个当作是按摩器，慢慢的按揉，然后之后它可以前后上下不断的移动，对，去让我们的一个心肺的循环调节。然后按完了以后，最重要的就是要扩胸。我们的扩胸运动一定要把我们的手往后转，去把我们的一个肋骨给打开，去让我们的一个肺部有良好的一个调节，所以叫做按摩胸骨加上开肋骨。那感谢钟医师今天接受我们的访问，谢谢医师，希望大家都可以解决自己的咳嗽困扰哦。那节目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，拜拜。如果你喜欢早安健康影片，请帮我们订阅、按赞，要记得打开小铃铛才会收到我们的最新通知哦。